Hello， 早上好，各位同学，我是浩运设计郭胜，大家可以关注我的网站 Bilibili 浩运设计郭胜，实时查看我的水彩视频教学。玛丽的油画笔，我拿油画笔画水彩。玛丽的国产玛丽。另外这里面还有这个精灵的这个笔刷，不知道会画成什么样子，没关系，反正我又不是以赚钱为目的，我只是跟大家交流一下各种画画的心得。这个是一个森内利尔的紫色，我再补一点紫色，然后我现在用的阿斯纸是这个300克，然后36×51的，试一下。现在这个笔是5块钱还是2块钱一支？淘宝上买的，开始了啊！大家欢迎出来，我是没有这个，再加了，一万，大。
个微光。哦，这个是我第三把两啊。设计师经常呢会做这种花型设计，像我画的这个绣球啊，其实它就适合做一款秋冬的产品。我们去年给水星家纺做了一款秋冬的魔毛花型，他们就卖得特别好。一个花型真的是说不说卖个几千套，那也得有几万套。所以画好花了，衣食无忧。我一直相信它是存在的。夜空中最亮的星能否听清，像这里有一个花瓣，所以我要通过这个它的复形把它切出来。我这支笔确实不是很好用，所以大家建议啊，可以买一支更好的笔。现在的话，我把视频的速度进行了提速，主要是因为时间的原因，所以没有办法录制这么长的视频。现在呢，我基本上是通过复形的一个形态去把那边画弄好，下面刷一点水保证它的湿润。大家可以在看到我运笔的时候，就是通过复形旁边的那个形去切，把它花瓣的层次表现出来。你看像我左右两边的话，包括现在都是用一些深的颜色去把它的这种边缘线给它卡出来，这些卡的点都是一些结构点，这些点需要大家仔细去观察原图上的一个效果。我相信你们都能看得懂，基本上就是一个这样子的绘画效果。然后现在画一些周围的叶子，叶子的形态也是，在衬湿的情况下会用一些绿颜色加一些黑色，再加周围的一个红色，包括我最上面的话用的也就是一些切边缘的效果，然后现在加的是一个墨绿色，重的颜色重下去。现在左边的边缘，叶子的边缘我也要注意卡形。所以基本上绣球花的画法还是比较简单的，所以如果大家有时间的话多多练习。我这是第一次画绣球花，我想我第二次画绣球花的时候会更加有体会，那我会从主体的这种绣球花开始画起，因为基本上我已经知道它在我心里的一种最后的水彩的结果，那我再画起来就更加得心应手。这是水彩绣球的上集，接下来的话我们会在下集继续更新整个的一个过程。上集的部分主要是把周围的一个水彩表现出来，刚刚我又在左右两边刷了一些水，
为了保证纸的一个湿润，刷好水以后不要马上就去画，一定要等到2到3分钟，让水分慢慢的吸收了以后，然后再去绘画。现在我在这个绣球旁边再画一些其他绣球的花瓣，让整个绣球更加的，我感觉我说话像老师讲课一样，不行，我得要讲的嗨一点。左边刷点水，现在我们要把绣球花的这个边缘层次表现出来。我是一名湖南的，化肥会挥发是我经常要说的一句搞笑的话，我经常也会学毛主席的讲话。这个绣球花通过切边缘的效果，我们把它的层次拿出来的，所以现在我们加一些深的颜色，让整个画面看起来比较有层次。这就是我们那边的塑料方言，我想这样子会不会把大家从有睡意的这个迷茫中拯救过来。我是一个活泼好动的人，如果说你有兴趣想跟我一起学画画的话，还真有我有一个同事现在在我们公司工作，然后他就是我的网友，也是通过我的视频现在在我们公司学习工作，平时的时候跟我们一起画画，一起画花，一起吹牛。如果你是这样的好伙伴，请当然了也得要在南通，请和我联系，我相信我们一起绘画会有一个更好的氛围。大家可以看到我这片叶子基本上画的已经比较有立体感了，然后我这边的话再画一些其他的造型的叶子。如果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要再去买一些好一点的笔。这支玛丽的油画笔确实不是太好用，因为它不吸水。我现在使用的是黑天鹅，这支笔还不错啦，推荐大家去购买。那基本上上集的这个教学就到这里啦。如果说大家有更好的建议或者更好的想法，请一定要和我留言哦，请关注浩运设计微博，或者是点赞我的哔哩哔哩。如果说你们觉得我的画的还不错，或者这个画画你仍然你有所收获的话，记得分享一下嘛，拜托啦，你分享一下给你的朋友，让他们也能够学会一点点视频，一点点小知识小技巧。那我相信中国设计，哎呦，那天一个老外说不让我去看他们的设计，因为我们做的太牛逼了，他怕我们超越他。我说你既然来中国了，你们就应该 confidence， 说错了吗？我说应该自信一点点，还怕我们抄袭，还怕我们超越你们？那我们本来天生就好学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希望通过我的教程能让你们学到那么一丢丢的小技能、小知识、小技巧。祝大家生活愉快，再见，拜拜。